刘先生这台空调是在京东平台的申花空调旗舰店买的，1449块钱，1.5匹。7月12号，空调安装好。这个房子的总面积也不过就12个平方，然后就是开了几个小时，还有风扇的辅助，甚至还有点热。你开多少度？开到24度，后来开到22度，就再往下开也就没有什么意思了。它是不出冷风吗？冷风出。只是站在这个出风口可以受到一点凉爽，只要离开这个出风口，就是根本感觉不到有空调的存在这种感觉。刘先生这间房是租的，房子比较老，现场他把窗户和门关好，空调开到23度，半个小时后，床边的温度计上显示是29度。他说自己打过厂家的客服，有师傅上门检测过。当时空调是调到20度，然后空调出风口的温度是19度。室内温度是28度，室外温度是33度。他当时就说是房子的问题，我没有跟任何人说过是房间问题。进风口跟出风口相差10度，厂家就正常的空调，然后它吹出来的风是17度，你房间温度27度，这空调就是正常的，就没有坏。你那个空调也能达到这个标准，所以我上传我只能这样写，我不可能说写别的呀。虽然你房间不凉快，我知道，现在京东打电话我也这么说，房间是不凉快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怎么说这空调这种效果就这样。当时测量的具体数值，徐师傅说他记不清了。刘先生说自己比较怕热，因为确实觉得不凉快，就在网上找了第三方来检测。出风口温度27度。当时开了多少度？开了20度。那室内温度是多少？32。一般的正常空调出风口的温度绝对会在16度以下，你哪怕是放在室外，什么都不用密闭，它的出风口温度都是在16度以下。空调你不管开30度还是开16度，它的出风口温度永远是不会变的，只会你调节风速来改变它的出风口温度。检测单已经出来了，但是京东他不承认这个检测单，他说我们没有办法求证。那我现在就觉得这个空调应该退掉。京东方面反馈，他们联系了空调品牌厂商上门进行产品质量检测，并出具了报告，显示出风口温度是19度，入口温度是28度，空调制冷功能处在正常标准范围内，不属于产品质量问题。考虑到客户体验，他们跟厂家、商家沟通，可以给刘先生特殊办理商品退款退货，并且申请部分额外补偿。188黄健记者金华义乌报道。